智慧之泉频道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中医师王胜腾。可能到了我们这个年纪的朋友，大家聚在一起，现在最常聊的可能已经不是小孩子功课怎么样，也不是股票又赚了多少，而是聊我们自己。今天血压高不高？昨天晚上睡得好不好？爬个楼梯是不是有点喘？对吧？我们都到了最关心自己身体健康的阶段，也因此我们听过非常多，也奉行了非常多年的健康准则，其中一条我相信在座的各位10个里面有8个每天都在做，那就是早起1杯水，排毒又养生。很多人包括我自己的一些患者都跟我说，他们每天一睁开眼睛，第一件事就是去倒1杯水，然后咕咚咕咚喝下去。这听起来是不是一个无懈可击的满分好习惯？但是今天我要在这里用我几十年的临床经验提醒大家，这个我们深信不疑的好习惯，如果您做错了一个关键细节，那么它不仅不能养生，反而可能在您毫无察觉的情况下，天天悄悄地伤害您的脾胃，消耗您身体里最宝贵的阳气。而这个关键就藏在时机这2个字里面。问题的根源不在于早上该不该喝水，答案是该喝，而在于是不是起床后立刻就喝水。如果你也是每天一睁开眼睛，意识都还没完全清醒，身体也还僵硬着，就马上拿起水杯灌下一大杯水，那今天这支影片您一定要完完整整的看完，因为我将从我们中医几千年的根本智慧，也就是我们的老祖宗传下来的《黄帝内经》出发，为您彻底讲明白为什么这个立刻的动作正在浇熄您身体里的长寿之火，并且在影片的后面我还会告诉您另外2个许多人，尤其是我们中老年朋友都在犯的晨间杀手级坏习惯。如果我们能把这3个小小的习惯改过来，我敢说我们未来的精气神绝对会大大提升。首先我们就来深入谈谈为什么起床后不能立刻马上就喝水。我们现代人资讯非常发达，手机一打开，各种养生理论把我们搞得晕头转向，一下说要喝温水排毒，一下说一天要喝8杯水，又有人说要空腹喝蜂蜜水、柠檬水。这些说法听起来都很有道理，但他们往往忽略了一个最重要的前提，那就是时机。喝水本身绝对没错，水是生命之源，但喝的时间点以及怎么喝，学问可就大了。真正的中医养生讲究的是顺天应人，要顺应天地的规律，更要顺应我们身体自己内在的规律。您知道吗？当我们睡了一整夜，清晨刚刚醒来的时候，我们的身体，尤其是我们的消化系统，我们的脾胃其实还没有完全醒过来，他们也跟我们一样需要一个暖机的时间。您可以把我们的脾胃想象成一个刚刚点燃的炉火，天刚亮，您才刚把火种点燃，火苗还非常微弱，还在慢慢的燃烧，积蓄热能。脾胃的这股热能，这股刚生发起来的火苗，在我们中医里就叫做阳气，尤其是脾胃之阳。这股阳气说得再明白一点，就是我们身体的能量与功能，是我们一天所有生命活动，包括思考、走路、说话、消化的根本动力。中医常说，1年之计在于春，1日之计在于晨。早晨就是我们人体一天的春天，这个时候阳气要像春天的小树苗一样慢慢的生发起来。这个过程是需要呵护、需要时间的。但这个时候您如果立刻就往肚子里面灌进1杯水，会发生什么事？请注意，就算您喝的是常温水，在我们中医看来，任何低于我们体温大约 36.5 到37度的水都带有寒邪的属性，更不用说那些从冰箱拿出来的冰水了。这一杯常温甚至冰冷的水，无异于一盆冷水。
不偏不倚，直接就浇在了那微弱的火苗上。您说说看，这火它还能旺得起来吗？脾胃的阳气就这样日复一日，一次又一次的在您认为最健康的那个时刻，被您自己无情的浇熄、损伤。寒气和湿气就这样趁虚而入，积聚在您的脾胃之中。我们的中医圣典《黄帝内经》里早就说得明明白白，脾胃者，仓廪之官，五味出焉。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翻译成白话就是说，脾胃就像是我们国家的粮仓总管，也像是我们身体的中央厨房。我们吃下去的所有食物和水都必须经过脾胃的运化功能，也就是消化、吸收、转化，才能变成滋养我们全身的营养物质，也就是我们中医所说的气血津液。您想想看，您一起床，在这个粮仓总管，在中央厨房都还没睡醒，炉火都还没升起来，还没准备好开工的时候，您就突然灌进大量的水，这等于是往他脸上泼冷水。您说他能高兴吗？他能正常工作吗？在金元时期，有一位非常著名的医家，他也是脾胃学说的创始人，叫做李东垣。他在他的代表作《脾胃论》中明确指出了一个核心观点：脾胃虚则百病生。这句话的分量非常重。他说，脾胃一旦虚弱了，我们全身的气血生化就失去了源头，就像一个工厂的总装车间停工了，那么整个工厂的运作都得陷入瘫痪。脾胃是我们的后天之本，是我们出生以后维持所有生命活动的根本。这个根本如果被您自己亲手在每天早上用一杯冷水去动摇它，那我们的身体怎么可能好得起来呢？很多人常年都觉得自己湿气很重，身体沉重，容易疲倦，大便不成形。其实很多时候根源就是你每天早上那杯错误的水。当然一定会有朋友问，王医师，可是我早上起来就是觉得口干舌燥，喉咙很不舒服，不喝水实在难受，那该怎么办呢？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这就牵涉到我们中医辨证论治的精髓了，也就是要看您的个人体质。如果您是属于阴虚体质，什么特征呢？就是常常觉得口干咽燥，手心脚心发热，人显得比较消瘦，晚上睡觉容易盗汗。这确实说明您身体里的津液，好比是身体的润滑油不太够了，需要补充水分。但是这也绝对不代表您可以在起床后立刻就喝。正确的做法是，您先起床去上个厕所，在床边坐一会儿，伸伸懒腰，让身体的阳气，也就是我们前面说的那个小火苗先生发起来。然后您再小口缓慢地喝几口温开水，请注意，一定是温度和我们的体温差不多最好，不能烫口，也不能是凉的，而且量不能太多，感觉口不渴了就行，大概100到150毫升，也就一小杯就足够了。记住，是润您的喉咙，不是灌您的肠胃。那如果您是另一种常见的体质，阳虚体质，那您就更要小心了。阳虚体质的人平时就特别怕冷，手脚总是冰凉的，尤其现在天气一转凉，就要穿得比别人多，稍微吃点凉的就容易肚子不舒服，拉肚子，大便不成形。很多朋友早上起床还会打喷嚏，流鼻水，这也是阳虚寒气在体表的表现。如果您是这种情况，那您就更不能一起床就喝水了。阳虚体质的人本身体内的阳气就不足，火力不够，水湿运化不掉，体内湿气就比较重。您在一大早往里灌水，这不是雪上加霜，给这个湿气帮倒忙吗？这就好比一个本来就有些积水的地下室，您还不停地往里面倒水，那这个地下室早晚得彻底泡汤了。所以朋友们，
请记住我们今天分享的第一个重点，从明天开始改掉起床就立刻喝水的习惯。如果您听懂了，也愿意为了自己的健康做出这个小小的改变，请您在下方的评论区回复一个1，让我看见您的决心，您开始重视您宝贵的脾胃阳气了。接下来我要跟各位说第二个必须改掉的晨间坏习惯，这个习惯的杀伤力在我看来甚至比第一个还要大，那就是起床后立刻吃早餐。很多人听到这里可能觉得太不可思议了，王医师你是不是讲错了？从小父母老师就教育我们，早餐要吃好，是一天中最重要的一餐。我早起就吃早餐，这难道不是很健康的好习惯吗？我告诉您，这又是一个巨大的误区。关键点还是跟喝水一样，在于时机。您再回想一下我们前面那个炉火的比喻，人睡了一整夜，我们的脾气和肠胃也跟着休息了一整夜，就像一个工厂停工了8个小时，所有的机器都还是冰冷僵硬的状态。您早上一睁眼，5分钟后立刻就往这个工厂里塞进大量的食物，比如一个三明治，一杯豆浆，等于是要求这些冰冷的机器立刻就得全速运转。您说长此以往，这机器能不出毛病吗？我们的老祖宗在《黄帝内经》的灵枢篇中，对于人体气血的运行有着非常精辟的描述。书中提到了营卫二气的运行，说营在脉中，卫在脉外，营周不休，5时而复大会，阴阳相贯，如环无端。这段话听起来很深奥，王医师给大家翻译一下。您可以把营气和卫气理解成我们身体里的2套能量系统。营气是营养物质，主内负责滋养脏腑，属阴；卫气是保卫之气，主外负责保卫体表，抵御外邪，比如风寒，属阳。它们就像白天和黑夜的卫兵，需要进行交接班。晚上我们睡觉时，属阳的卫气会潜藏到身体内部，去温暖我们的5脏6腑，让我们得以休息。到了早上我们刚醒来的时候，正是体内阴气和阳气，也就是营气和卫气进行交接班的关键时刻。这个时候卫气阳气刚刚开始从身体内部缓慢地走到体表，准备开始一天的保卫工作，而胃里的气机也才刚刚开始生发，正处于暖机的阶段。在这个最关键的交班时刻，您如果立刻就吃早餐，会发生什么事？您等于是强迫身体把所有刚要生发起来的气全都调动到脾胃这个地方去执行消化食物这个繁重的任务。这会造成2个严重的后果。第一，脾胃的阳气火苗本来就还很弱，您硬要它工作，它消化不了，食物就会停滞，产生湿气和痰浊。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吃完早餐反而觉得更困更累，脑袋昏沉。第二，本来应该要发散到体表去执行保卫任务的胃气，被您强行抽调回内部去消化食物了，这就导致我们体表的防御力变得空虚。这也就是为什么很多人一早出门，风一吹就容易感冒、打喷嚏、过敏，因为您的卫兵都被叫去厨房帮忙了，城墙上没人站岗了。所以正确的做法是什么呢？应该是起床后先进行一些舒缓的活动，让身体的阳气能够完全升起来，让营卫二气顺利完成交班，脾胃的功能彻底恢复正常了。这个时候再考虑吃早餐，这个过程大概需要半小时到1小时。您可以先起床刷牙洗脸，然后做一点轻微的运动，比如在阳台伸伸腰，转转脖子，让全身的气血都活动开来。当您感觉到肚子有点饿了，那才是身体在告诉您，嘿，我准备好了，可以吃东西了。
我接触过大量的胃病患者，包括胃食道逆流、慢性胃炎。当我追问他们的生活习惯时，10个里面至少有8个都有起床后立刻吃早餐的习惯。为什么会得胃病？就是因为长期强迫脾胃在一个还没准备好的状态下去承担繁重的工作。这就像强迫一个还在睡梦中的人立刻起来去搬运重物一样，时间长了不累出内伤才怪呢。而且我们现代人吃早餐还有一个非常糟糕的毛病，就是喜欢吃冷的、冰的。尤其是在台湾，很多人早上一杯冰奶茶、冰红茶、冰豆浆、冰优格就灌下去了。这些东西本身性质就偏寒凉，您在脾胃阳气最虚弱的清晨把这些东西吃下去，对脾胃的伤害简直是双重打击，比直接喝冰水还要严重。还有一些早餐又油腻、酱料又多，或者是一些油炸的食物，这些都属于肥甘厚味，是脾胃最难消化的东西。您一大早就给他这么艰巨的任务，他怎么可能不生病呢？我们的医圣张仲景在《金匮要略》里有一句非常重要的话：见肝之病，知肝传脾，当先食脾。这句话的意思是，当看到肝脏出现问题的时候，要有预见性，知道肝病很容易会影响到脾胃，所以要提前把脾胃的功能巩固好。为什么要先食脾？因为脾胃是后天之本，是气血生化之源，只有脾胃强健了，其他的脏腑才能得到充足的营养供应。您一起床就用这些生冷的油腻的饮食去摧残脾胃，这不是在自毁健康的根基吗？好了，讲完了这2个必须改掉的晨间坏习惯，现在王医师要跟各位聊聊，当您改掉这2个习惯以后，您的身体会发生哪些令人惊喜的变化。首先，最直接的改善就是您的脾胃功能。前面我们引用了《黄帝内经》的话：脾胃者，仓泛之官。脾胃就像滋养万物的大地，它健康了，我们身体的其他脏腑才能得到充足的滋养。当您不再用冷水、冷食去伤害它，不再强迫它在没准备好的时候就超负荷工作，它就能够恢复正常的运化功能。您会慢慢发现自己的消化变好了，不再动不动就胃胀、腹泻、胃食道逆流，食欲也恢复正常了，吃下去的东西能真正被吸收，转化成能量。更重要的是，脾胃功能好了，气血的生化就有了源源不绝的动力。您的脸色会变得红润有光泽，整个人看起来精神状态都会有质的飞跃。其次，您身体的阳气会越来越充足。素问生气通天论又说：阳气者，卫外而为固也。这句话是说，充足的阳气就像我们身体的一道坚固的防卫军，能够抵御外邪的侵袭。阳气足了，您的抵抗力自然就强了，不容易生病感冒，早上起床也不容易打喷嚏流鼻水了。而且阳气足的人精神饱满，思维清晰，做什么事情都充满了干劲。这种由内而外散发出来的生命力，是吃任何昂贵的补品都换不来的。我见过很多懂得养生之道的人，60、70岁了，依然精神抖擞，声音洪亮，脸上皱纹都比同龄人少，走路带风。这就是因为他们懂得在日常生活中处处保护和培养自己的阳气，尤其是在早晨这个黄金时间。再次，您可能会发现您的睡眠品质会大幅提升。很多人可能不知道，早上的习惯跟晚上的睡眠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灵枢大惑论中说：胃不和则卧不安。这句话背后的深层含义是，脾胃的气机运行是有昼夜规律的，白天是生发，晚上是沉降。如果您在早上这个气机该生发的时候，就用冷水、冷食把它打乱了，那么到了晚上，
气机该沉降潜藏的时候，它也无法顺利进行，还在亢奋，自然就会睡不好，出现失眠、多梦、浅眠等问题。当您按照正确的方式生活，让阳气在白天能够正常的生发运行，到了晚上它就能够顺利的潜藏入阴，您自然就能睡得香甜安稳。睡得好了，第二天的精神状态自然就好，这就形成了一个完美的良性循环。那么说了这么多，一个正确的符合中医养生智慧的起床流程究竟应该是什么样子的呢？我在这里给大家总结一下，非常简单，您明天早上开始就可以照着做。第一步，醒后勿急起。早上醒来后，无论是闹钟响了还是自然醒，先别急着立刻坐起来，睁开眼睛，在床上静静地躺1到2分钟，让您的意识完全清醒，让您的身体从睡眠的深度抑制状态中有一个缓冲的时间。第二步，做起深呼吸，然后慢慢地坐起来，靠在床头，闭上眼睛，做几个深长而缓慢的呼吸。吸气的时候，想象清新的空气充满您的胸肺，呼气的时候，想象体内的浊气被完全排出。黄帝内经说，肺主一身之气，早晨肺气得到舒展，全身的气机才能够正常运转。第三步，轻柔做活动。起床后可以站在窗边，如果条件允许，最好是面朝东方，因为东方是太阳升起的地方，是阳气生发的方向。再做几分钟的深呼吸，可以帮助接引自然界的阳气。接着做一些轻柔的活动，比如伸展四肢，转动一下颈椎和腰部，或者练习几分钟简单的养生功，比如8段锦中的双手托天理三焦，或者甩甩手。这个过程大概持续15到20分钟，目的是让身体完全的温和的活跃起来。第四步，温水小口饮。等您感觉身体微微发热，完全苏醒了，上完厕所了，这个时候才可以考虑喝水了。记住几个要点，水必须是温的，不能太热，也不能太凉，大概就是接近我们人体体温的温度。不要一次喝太多，更不能大口猛灌，要小口缓慢的喝，一次喝个100毫升左右，润口就足够了。第五步，从容进早餐。喝完水后，再过半小时左右，等脾胃完全开机了，你也感觉到微微的饿意了，再开始吃早餐。早餐的选择也请务必记住，要吃温热的、容易消化的食物，比如1碗热的稀饭、1碗汤面、几个热的包子、馒头，绝对要避免冰冷的、生的、油腻、难消化的东西。朋友们，我们的身体就像一部极其精密的仪器，或者说像是一台价值1000万的100万名车，每一个零件都有它自己的工作节律，有它自己的原厂设定。您顺应这个节律，顺应它的使用说明书去保养它，这部名车就能够长久顺畅的运转。您如果总是违背这个节律，用暴力驾驶的方式去对待它，那么这部车就很容易出故障，3天2头就要进厂维修。现在很多人身体不好，处于亚健康状态，其实不是因为营养不够，也不是因为运动不够，根本原因就是因为不懂得顺应自己身体的自然规律。他们被各种看似新潮，实则似是而非的养生理论搞得晕头转向，结果是越养生，身体反而越差。所以从明天开始，就让我们一起改掉起床后这几个坏习惯，给我们的脾气一点时间去苏醒，给我们的阳气一点时间去生发，给我们的身体一点时间去调整。我向您保证，只要您能坚持3个月，您就会感受到身体明显的变化。坚持半年，您会发现自己像是换了一个人；坚持1年，
您一定会感谢自己今天做出的这个明智的决定。请记住，健康不是用钱能买来的，而是需要用正确的生活方式一点一滴去换取的。而这些最正确、最根本的生活方式，我们的祖先早就替我们总结好了。希望今天的分享能对您有所启发。如果您觉得今天讲的内容对您和您的家人朋友有帮助，请您为这支影片按一个赞，并且分享出去，让更多人能够受益。让我们一起走向更健康、更长寿的人生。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